来杯子借你。这里吗？我帮你装水。这个本来就是要放在这里的。好，我来漱漱口，然后我来帮你放牙刷，这里是我。推过去。好了。这个本来放不进去，水粉，来，你刷好了。爸爸，今天妹妹知道要一行啊。这么厉害啊！那哥哥有没有很厉害帮他刷？我有帮他刷。对呀，哥哥但是他刷一下下而已。哦。可是他那么快就刷好，可是我就帮他再刷一次刷他，可是他已经刷干净，我就让我的杯子就让给他。真的。是漱口。会。你有没有刷干净啊？有。好棒！快去睡觉啦。对，你要干嘛？你想干嘛？因为我要开灯。你为什么要开灯？两个开灯吗？你又要偷玩玩具啊？可是我要去帮你呀。你要去帮你啊？我在帮你。你在帮你啊？哇，哥哥关灯了。给我绿色的。大给你吃，不能这样丢过去，这样它会痛痛的。会打你。对。我在翻到娃娃机。我在看到娃娃机。谁要来买娃娃？我。好的。好，给你拿起来，翻到房间。你拿去房间放了。放好了吗？妹妹，你再来拿一个。我背带。还有一个飞机哦。拍手，来，爸爸帮他拍手好不好？不要。不要哦。要啦。好，爸爸帮你用拍手好不好？拍手，拍手，点点头。你，你拍飞机啊？收起来。干嘛拍飞机？收起来。拍手呢？你拍飞机拍手，你为什么怕它？好了，不要躺着。好了，你收起来。收起来。我去收起来。收起来。睡觉了。好，波吉睡觉，帮你也睡觉。帮你睡觉，没有棉被。没有不盖棉被啊？给他盖棉被。棉被给他。2个棉被给他哦。那个圆圈圈是棉被啊？是不是？对呀。那好了吗？可以睡了吗？对呀。你的新水壶是不是？他没有口水。没有口水。不是，爸爸才有。爸爸才有，妮也有。不是的。不是吗？你才啦。你才啦。虚呼怪。来，快点。2个棉被给他哦。大秋千。荡秋千。小猪罗罗大秋千不是？小猪罗罗荡秋千哦。不是的，是皮皮和圆圆。对，是皮皮和圆圆。你好聪明哦。不是小猪。对啊，怎么小猪罗罗？小猪罗罗不是这一本对不对？这胖嘟嘟才是小猪罗罗，对不对？是圆圆。对，这个是圆圆。皮皮和圆圆的。和长颈鹿。长颈鹿叫什么名字？他在踢球，一直在踢。对，踢球，踢，再踢一次给爸爸看。这样踢踢
踢踢踢啊，好会。我刚刚踢水。嗯。一直。哦，那么会啊！哎呀，哇，很会踢。爸爸抱我的时候没有呛到。没有呛到吗？这样我自己呛。你自己呛到。这样，爸才不会呛到。对，这样才不会呛到哈。可是我真的怕就呛到了，怕就会呛到，对不对？一直怕。对呀，你一直怕。你看，溜滑梯才不会跌倒，你看。要扶好才不会跌倒。他有手扶一扶，小我也扶一扶。有没有知道？有。眼镜的。对，戴眼镜了。我看电视看太多。只是这跟爸爸一样。跟爸爸一样，对，看电视看太多不行哈，眼睛会不舒服。会看医生。对。会戴眼镜。哦，这样子看医生的，冰冰哦，有没有冰冰的？这样。听哦，医生听，看有没有虫虫在里面哦。有虫虫就要吃药，好不好？我就是给我喝药。给你喝药，好喝吗？对呀。对。有苦啊。有苦吗？这是爸爸的咖啡，苦苦。爸爸咖啡苦苦。不要抵制。那你喝一口好吧？不要。他不要，哎呀。我刚刚溜滑梯，我有手抓着。哦，这样才不会跌倒是吗？会受的，又痛。对，一直拍哦，那会很痛吗？我给妈妈吹。你的水壶不拆下来要干嘛？哦，水壶呢？新水壶吗？这什么水壶？熊维尼的。哇，这么棒！谁买的？可是我的，我刚刚在。真的这样，这么快？你表演这么多，还有舍不得不拍呢？还有这可以渡。他没有说可以救我。他可是这大一直说大。真的。他。这样什么意思？这样什么意思？这样什么意思？只要跳。哇，那么厉害，转身跳哦。这不用了哈，盖棉被盖好了。就会打开，盖起来。盖起来。盖棉被就好了，放就是好好说不哭。好，有事好好说不哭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没有好好说不。没有，对。可不是不见了。不见了。对呀。可是船上有啊。知道。所以不见啦。船上有很多吗？没有。没有。他不见了。哦，那要不要写名字了？做完了要不要写名字？没有。他没有过去。没有过去。他只能乱跑。他这样。我想要跟你们玩。哥哥也来了，好吧，你跟哥哥玩哦。跟哥哥玩，哥哥来表演一下，站上去。你不是要表演站上去啊？1、2、3，来。我不会表演站上去。2只脚上去啊！你不是会2只脚？可是太宽是不是？哇，好厉害！哇，哥哥好会表演！哇，好厉害哦，好棒哦！好了。
哎呦，哦，好厉害哦！有没有哥哥很好棒？你太小了，弄不到啦，王子宁，太小了啦，弄不到啦。哎呦哎呦哎呦，差点跌倒，好厉害哦！王子宁也好棒哦。哇，王子宁好厉害哦。是我跌倒。对，但是也很厉害的，对不对？对呀。对呀。哎呦，你再一次哦！哎呦，哎呦！你表演哦，跟哥哥一样的哦，给哥哥看哦。好。我请很乖的人可以帮我发，妹妹帮我发，一人发2个。可是我要得住。很乖的人刚刚发啦。不行，妹妹，你用妹妹不给你发了，都拿走，都拿给我，这些都给我。我要呢。啊，妹妹说她要拿呢，你给她一个，那给她2个。哦，你不要哦，那给她2个好吗？好。但是我要颜色分在一起。好，那你给她3个。我要分颜色。你不是一人可以给3个，没有讲话就有了。不是一人给2个。好，那给妹妹2个吧。我来发就可以了。老师发，子萱老师发。我来发就可以了，很乖的人。好，很乖的人就有了哦。妹妹再等一下哈，哥哥要发给你咯。他都给不同颜色哦。对啊。好，哥哥要发咯。谁先？妹妹先发。好，妹妹发黄色。哇，妹妹有黄色。彩色。彩色，黄色跟蓝色。然后爸爸很乖，还可以再发一个。好，谢谢。妹妹很乖，也可以再发一个。哇，妹妹也有。爸爸很乖，可以。哇，爸爸又有。还有你可以。你是谁？妹妹啊，我给妹妹。那看看有。一人6个。我来。一样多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个。对。等于我们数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可以。好，可以。是不是一样多？好。好。爸爸是彩色。好，2个都给妹妹。好，妹妹一人，现在一人发。那我可以先去洗澡了吗？一人发3个。老师，我可以先去洗澡了吗？可以。好，那我先去洗澡喽，2位，拜拜。拜拜。